2,000 on thermometers, 2,000 surrounding us, travel 2,000 kilometers to hang out with us. What's up, danger? What's up, danger? Hey, didn't know they doubted us, makes it that more marvelous. Sign them up, cause ominous vibes and I get synonymous. What's up, danger? Hey, don't be a stranger, cause I like high chances that I might lose. I like it all on the edge, just like you. Hey, I like tall buildings so I can leap off of them. I go hard with it, no matter how dark it is. I'm insane, but on my toes. I could keep the world balanced on my nose. A slumber party with all my foes. Now I wear them like a badge on my clothes. If I'm crazy, I'm on my own. If I'm waiting, it's on my phone. If I sound lazy, just ignore my tone. Cause I'm always gonna answer when you call my phone. Like, what's up, danger? Asking where did I go wrong? What's up, danger? What's up, danger? Travel 200 miles, I'm knocking at your door. And I don't really care if you ain't done wrong. Come on, what's up, danger? Don't be a stranger. I like it when trouble brews, I won't dare change. I like it when there's turbulence on my airplanes. I like it when I sense things that I can't see yet. Swimming with sharks when they ain't feed yet. Cause I like high chances that I might lose. Sound lazy, just ignore my tone. Cause I'm always gonna answer when you call my phone. Like, what's up, danger? Like, what's up, danger? I'm back. Did you miss me? Did you miss me? Hey! Where's my chat? Where's my chat? Hello, baby. Hello. Yeah. 不好意思，我刚刚没有把它拎出来。在那个chat的后面。哎呀，我的尾巴好碍事。 我的尾巴会盖到你们吧，我截一下，还是说你们要我的尾巴？你们要我尾巴吗？Yeah. Oh, Lord.
都可以是吗？那我就把尾巴留下来了。这样子比较完整性，可以把我自己缩小一点，确实有点荡，不好意思，太大了。哎，哇哇 I'm so small。 哎 Yeah， 我觉得这样可以。哎，这样不会挡太多，挡一点点。哎，哇，你们都比我大，不可以，我要小一点。哎哎 OK。 哎 Let's go Let's go。 今天我们玩这个 Needy Streamer。 OK， 怎么说呢，怎么说呢，听说这个 SAS 的要死，应该不会被ban， 应该不会被ban，希望不会。OK Let's go。 诶，等一下，我应该把你们 check 拿出来。 OK Let's go。 Day 2。 这有什么区别吗？不是很清楚这里有什么区别，but anyways， yeah， 主播女孩重度依赖， yeah， 她会墙上。 Oh let's go。 这个 day one 和 day two 有什么差别？感觉没有差别，有吗？好经典的游戏。 Hello 美克， Hello welcome back。上次玩到这个结局的时候人傻了。 What？ OK never mind。 Welcome。 诶，我刚刚是不是选了 Day 2 啊，我的天哪。 Oh never mind。 Hello Good morning。 I'm a Oh wow I'm a But let's start small. As you know I am So you need to tell SoI'll do everything I have completed for 什么东西啊？哦，打开来。来让我看一下。Good morning, it's my first morning of as an official streamer, huh? I waited for ready to moon them now. Just normal person at all. Oh wow, anyways.Since we are all aiming for 1 million subscriber, 怎么可能 1 million? Hello, 我很想你。Hello. Okay. Let's start a small blah, blah, 10K first. Okay, let's go 10K. 我的想法也是 100K, 10K 这样子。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有 10K 了，快20K 了。加油加油加油。 And you're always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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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You know the right decision for me, so I will do everything you tell me to do. Ready? Really? I have completed failed in you, the Pichang. I will follow all your orders perfectly, and I will promise you I will become the best streamer. Cause if not, I think I justbreak and fall apart, or I could break you yourself. Oh shit. Oh yeah, 我可以 break 他 Yeah. If there's no option for you to choose, you can select a sticker. Oh, 我可以回一个 emoji. I don't care. I'm dead. Ignore you, huh? I don't care. Okay, oh my god, okay, I love you, okay, I love you. no take bad. You'll love me forever. I don't care. It is so not cute. It's. where's the reply? Aww.I'm dead. I don't care. Ignore me. Okay. selfie time right now? What the fuck? 你怎么突然开始 selfie time 了？ Okay, never mind. 这个鼠标怎么把它给清掉？
When you see a exponential mark on the common, it just means that you will be able to find new ideas for the content with the command. When you feel a little bit lost, try to click the... Okay, I know. Content. Go out. Touch grass. 先不 touch grass. 先你要 hang out. Spend time together. Stress off. Cuddle. Play game first. 有中文吗？等一下，我给你们调一下。我记得是有中文的 started 我刚点到什么 You will now have a new idea for the stream 一个 throwback stream 一个那个东西的 idea 等一下这个东西应该是有中文的我记得 okay, 先关一下老子要给他换现在换不了完了现在换不了喂 Maybe I should tangle all the haters demand ahead got it this okay 这是 tweet 然后就是 chat 然后 text manager 哦 control panel 哦有中文 OK let's go OK 好了看得懂了吧开始给市民刷赞 Thanks bro OK 看得懂了吗我觉得现在你们应该 OK对我原来 this 翻译成对It's not cute at all 光 I don't care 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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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Aw, that's so cute. Ow. No, I want it. So, 先交流一下，对吧？跟糖糖亲热，点击鼠标摸摸你的。I can pat her. 其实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骗你们的。超声酱永远都是大家的 idol 露什么恋情只是我伟大的绊脚石 Oh my god 阿 P 你总是对糖糖那么好谢谢你哦既然阿 P 已经把温柔给了糖糖那我就偶尔把那些温柔OK we got a new content 我们有一个新的直播素材了 Wow 那把这些温柔分给阿宅们好了为什么我要台湾腔？我的妈呀！所以我最喜欢还是 RPO， 所以你不要吃醋。I love you forever. I love you. Okay, there's a lot of tweet. iPad. Touch. Oh, I can't touch anybody. 我们现在好感度压力也很小。Okay, park. 进入夜晚。我想用个鱼缸不过看我们两个人一周吃五次吃四I don't care Why don't you go stream? Yeah, just go stream You gotta start a stream, bro You're gonna work up Oh, 我的妈呀 Oh, 我的妈呀OK 直播的时候可以改进行的速度等我习惯了以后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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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喜欢你的颜啊为什么自称天使 blah blah 任何人的人生本来就是一个鬼故事啊
啊啊啊啊！我震惊了，这是真的吗？好机车哦，真的很机车，谢谢你。Let's fine, fine. 不是他这个游戏，他这个直播做的就不咋地，活该，真是。怎么想的呀你？ It's okay, okay, it's okay. 哦，电子邮件，感谢你一直来的关照，我是谁谁什么什么的创意公司的齐藤。你的房租未缴纳啊，我们欠房租。Oh no！ 是什么 ？Daytime 之前我们必须要付。首先粉丝得超过一万人，加油哦！太强了，这是超强的了。原来不是我的问题，是他自己写的就是一个台湾腔。为什么他发音的是台湾腔？我的妈呀！啊对对对，啊对对对 ，Oh my god， 这是什么？怎么还有只猪啊？怎么乱七八糟的？哇，哇，睡觉，想点新 idea。Take medicines， 安神片，不合适吧？药还是不要吃了。Internet tweet， 哦 ，stress 会，哦，网站视频，我在看电影，哦，最近刷的视频都好丧，看的令人好难过。超天酱直播怎么很宅？开心愉快。人迟早都是要死的，这么努力干什么？啊？什么意思呀？那你那些努力都白做了吗？不可以，这什么？这三观不对呀！这三观不对呀！努力总会被人看见的。什么叫人迟早都要死的？就这么一段时间活的，你还不好好活？你天天在摆烂，也不知道你在干什么，然后到时候就是一事无成的，直接进了那个永远的那个小盒子里面，有什么用啊？没有意义啊，所以才要努力啊。哎，现实是现实世界的 idol 只知道只关心怎么从阿宅那里捞钱。我的天哪，这不就是之前我跟你们说的一模一样吗？就是我真的很鄙视这种人。哇，我真的是 I don't care。Yeah, I know, I know, I know, I don't care, I don't fucking care. 这个人，你这个人也是有点问题啊！对对对，我的天哪，我已经第一天我就跟他恼火了，我第一天就跟他恼火了，我真的是无语了。I don't love you. 抱歉 ，I don't love you. 对不起，你这种人。什么？他刚刚说什么？他们就原谅我吧。记得直播要删恶评。啊，还好啊，我没有什么恶评。我们的粉丝都是挺善良的。就，哎呀，我的妈呀，救命啊！你为什么不能直播呢？要天黑之前收集素材，出门嘛，去这里嘛，元素。哦，不行，你晚上居然有直播，无论何时何地，要不是有那种都能起舞的人，才能成为互联网上的赢家。啊，对对对，啊，对对对，呀呀呀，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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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好好。好黑暗呢，他真的好黑暗。我已经第一关我就已经想骂他了。哦，这个 stress。哦，我们已经看过了，这是什么？匿名版。哇！阴暗面，哇，会直接跳到晚上。
Tinder 为什么不可以用 Tinder？ 秀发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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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我连哇哇喂哇开心加愉悦的背后是我努力和无数次过量服药。Oh my fucking god！ 这啊，对我跳过了星球教程。哈，阴谋论不论是什么时候都令人兴奋呢。网上既有人信，也会有人嗤之以鼻，还有人会为此唇枪舌战，一看就完全停不下来了。不会要给我整个阴谋论的那个 stream idea 吧？那我就真的，我的天，我的天哪！堂堂是绝对不会陷进去的，我可是世界上最理性的小女孩，女人，只有在 RP 面前才是小笨笨。哈？啊，行，好。Oh my god, oh my god, 哇这个真的是 Ew man 好变态好变态今天的梦我被捅死了啊浑身是血的劈向我现在就给你表演一个原地去世啊、Do you mean? 再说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九万九百万次，嗯哼，灭亡。是这个意思吗？下次这样子我就拉黑你啊，关我屁事。我不跟你过了，我有阿宅们宠，我要去找阿柴了。算了，还是阿 P 好。哈？太强了，太强了。有没有没在听啊、哦？我不想跟你聊天，我觉得你聊天真的是人蠢，还不如这样子算了。Oh my god！ 我不想再看你这个了。冲游戏 stream， 初见老传统了 ，blah blah blah， 200多人在观看，老家伙一看就不会玩 ，rush， 古老到已经停止服务了，不能再玩了，下次能长的是 ，Oh my god。涨了200多个粉，好像有点累了。Oh my god！ 啊，我的天，会长脸长得那么好看，人一定不知道人间疾苦吧？我表示不理解，我表示不理解这个东西。这些评论也是挺怪的，你知道吗？那评论真的很怪。啊，这么一定要吃药？网站视频，刷完你没？睡到明天吧。啊？阿皮，你替我写个。超天这样软文吧，我自己写肯定会被别人看出来。我怎么给他写超天没有软文？这软文不是这个游戏还要我写文的吗？啊，超天天啊，超天。天使软萌酱啊，
甜的要死，甜的要死啊，救命啊，阴暗的爬行，暗的爬行，扭曲，哎，扭曲啊，床上翻来覆去，翻来覆去啊，不，我要翻抗复购啊啊，这是天上才能拥有的颜值啊，颜啊，七颗秀扶墙，扶墙真的是不得了啊。 Good， 发送，乱编曲一波。这是在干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学会了你们的一些发疯文学，我觉得很有用，突然不知道为什么在这个游戏上可以用，好吧。真的假的？太强了！这真的会来看吗？太强了！这真的会有人来看吗？不行，我要去看一下那个，我去看一下那个匿名版，不会真的发了吧？发帖。哦，真的有，真的有在这里。真的有，我的妈呀！哇，评论也太乱了吧！违反我的自身，这些评论都要删掉啊！我要删掉。哦哦，这个要删掉，原来如此。OK， 等一下，等一下，我去删一下。个人这人谁呀？删，删，能删吗？怎么删？怎么删？我不会还没有那个权限吧？不知道发什么， Never mind。 天哪，我现在终于到那个要删权限那个时候，但是我要进入傍晚。哎，删一下，删一下。谁呀？这个，哎，怎么删啊？哎，发帖，发帖。哦，吃烤肉。哦，什么东西？嗯，好像一直有个很什么东西。当主播可太难了呀！刚醒，好像有一个挺挺我的女粉突然变成了黑子，不知道什么死。啊，对对对！啊，对对对！啊，对对对！啊啊，好好好。嗯？怎么一下子突然你有素材了呢？嗯，哦，进入夜晚。嗯，啊，谢谢谁是闪闪带的那个小号号。哦，直播的时候可以闪。啊，谢谢陆我的小号号，谢谢。对，我是傻子，对不起。直播，先去直播。Let's go。杂谈。哦，这个。这样吧，先，因为他这个压力已经快一半了，我的天哪！哎呦，不错哦，这样子删，哦，今天聊什么呀？颜值不错，早上起不来，我录了，我就是大朋友，嗯哼，那皮套片你看吗？哎，你会聊这些？我最喜欢小女孩了，怎么有点怪怪的感觉？奔驰最喜欢小女孩动画，我怎么感觉怪怪的？
小女孩在此，你喜欢什么作品？我懂。嗯哼，皮套片，我也不知道皮套片是什么，特摄片吧，应该是。为什么是皮套片？嗯？200多人在这里观看，从某种意义上现在来说也很单纯。嗯？哦？哦？哦？我是不能点那个吗 ？Oh my fucking god！ 炮友？哈？哦，我现在跟他晋级是炮友是吗 ？Oh my god！ 啊，压力还大，现在压力超大。哇，我要搞自己的心愿清单了。哦，妹。sus 嘿嘿 can we slip？ 自我搜寻，还可以自己搜自己啊，这都行啊！我和我家小孩都很支持你哦，这种话真的很 sweet 啊，真的很 sweet。哦，他发推了啊！不过黑子都被我猜到，肯定有男人还装什么蠢，推这种 bitch。Oh my fucking god！ 哇，这个好命啊！哇，这 ，Oh my god！Oh my god！ 咦？哦，有个新素材了 ，pug。Oh， what's this？ Need a streamer overload。Is it a really popular, really, really classic streamer game? I would say that. 瞧不起那些连锁快餐店，不就是绕着弯炫耀自己有钱吗？搞笑，不是快餐店跟你什么事儿啊，哥们儿？快餐店跟你什么事儿啊？啊？我不理解。你洗洗睡吧，你真的洗洗睡吧，你洗洗睡吧。你干嘛？好像有点累了。钻进被窝就是痛苦的回忆，吵着你吃不睡不着，睡不着。吵着你睡不着。Welcome back, bro. Welcome back. 谢谢你，小哈哈。哎，我动画呢？我的特效呢？哦，有的，还是有的。Oh my god！ 等一下，啊，我就说嘛，怎么回事？对，为什么他每次重启都要再调一遍？那有病 ？OK， 哎。和超天将一起睡觉觉吧 ，ASMR， ASMR， Let's go， ASMR， ASMR， Let's go， Pug， Pug， 哦，有个 new tweet， 真讨厌，这个世界上并不是好人，为什么总有坏心人？哎，这个世界上还是坏人多呀，哎，年轻啊，孩子，深夜。我就这么写，居然真的收到了媚药，这个真的有用吗？好奇心旺盛。OK， let's go。
us. 我在粉丝牌前面。哎，大人凡事都要讲小朋友，阿 P 要和我要一直当小朋友啊！对对对。一点都不可爱啊！对对对，really really really agreed bro. OK， 看一下 Twig， 哦，有个视频网站。Nope。哦，你可以直播了。啊，黑暗历史终极战交流，对 stress 变高，为什么每个 stress 都会越来越高？哇！哇哦，可以试一下 ASMR。Let's go. What are you gonna do? 他好像我的前妻。待业拯救大兴，待业也会累的。你不用英语数没有意义啊。What do you mean? 亲爱的，你要去睡了。OK。啊，是蓝色的可以点。快醒醒。怎么是你先睡着？他真的直接睡着了，这辈子没醒。Oh my fucking god! No, that's so mean. 嗯，啊，等一下，我是点了它，就是可以删掉吗？不应该吧？No, I fucked up. No, I fucked up. 但是，哦妞儿，妞儿，但确实涨了很多粉哎，哦妞儿，对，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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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陪玩 ，pet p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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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et。Aww, that is so cute. Oh, 我的妈呀！如果我一直不涨粉，到死都是底层走。啊！注意一下语言，我在 B 站。啊！啊！哦，对，我在哔哩哔哩。Oh no, 我不是在 Twitch. Oh no. Oh shit. 这个 ASMR 怎么那么快？喂，ASMR 的那个 idea 啊，就是不是所有的 ASMR 都是这么的 sus 的 ，OK？ 但是它只能更 sus， 这是游戏的问题，跟我没有关系。这个游戏，这个游戏的它的东西，它就是它哎，赶紧点掉吧！我的天哪，别被封了。Oh my god！ 梦，跟我没有关系，我不是这种人。你听我狡辩，我不是这种人，我不是这种人。什么？我不是这种人。OK， 我的妈呀！我不是这种人，关我什么事 ？I don't care。我不是，我没有，没有。没有，我不是，我没有，我不这样子，我怎么是这样子的人呢？我怎么可能是这样子的人呢？对吧？就，对吧？嘿嘿，我是这种人吗？我当然不是呀，对吧？我们只是在做 content， 对吧？我完全没有问题，有问题吗？没有问题。
刷礼物的钱拿去买成人用品好了。Pog. Okay. Okay. Pog. Pog. 卡完小奈呢？我管你卡不卡卡卡不卡吧，我们干点正常主播会干的事情，好吧？我直接跳到晚上，但是我们没有 idea。哦，星宿，去 ，Let's go， 我们必须得 touch grass 了 ，bro。我们不 touch grass 有点行，有点行。你懂我意思吗？Oh my god！ 梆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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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我对约会的评分是100分，元素真的很好玩，能看到各种稀奇古怪的呀，是什么东西？亚变，谢谢你帮我挑衣服，今晚我会和阿宅晒这身衣服有多可爱。喂，Girls， oh let's go， let's go， 10,000赞了，哦，谢谢美克 ，Thank you so much， 看有点行，非常行，非常行，非常行，天哪！我昨天好不容易在楼里推销了一下我自己，结果发现这天使酱是谁？啊 ，I get you, bro. I get you, bro. 这就是底层小 V 的，这就是底层小 V 的那个什么，对吧？嗯，即使有粉丝帮我刷赞也没有用，也没有很多人来看我。但是 Thank you so much， 谢谢。Oh god。这事可不是你掉几滴眼泪就能过去的。嗯 ，Never mind， 不想哄你，哄得我好累。干嘛？事情好多，你上上网吧 ，bro。女人发视频只发一些露狗，哇哦！哦，精神有问题。I don't care。御宅族，我的妈呀！不行，家人们一定要好好读书啊！网络上的东西，它不是所有东西都是能都学了都是可以用的呀。而且像是这种就读了书的才能有这种。分辨是非这个能力，千万不要学他，千万千万不要学他，什么意思啊？不读书的哦，不要，不行，不可以，不 ，no， 不行，不要学他。天哪！啊，什么？我才不要跟你一起死！救命啊！救命啊！他在干嘛？你吃点药吧，真的，你真的该吃药了。平静一点 ，bro。Oh my god， 家有颗药。Oh my god， 好像有点累了。正常健康，进入夜晚。你要说睡觉吗？直播烦了，我下辈子要当个 coser。啊，对。什么呀，乱七八糟的这个人，他乱七八糟的，你出门 touch grass 吧，你去秋音乐吧。啊，哦，你可以直播了，直播干点事儿吧 ，bro， 干点事儿吧。哦，什么是宅？这个比较好玩吧？我的天啊，你别变身了。
完全，我非常 no。 就是把它删除吗？这好像删除，不是那个点的选项。我看你 low， let's go。 姐妹面基吗？哦，我觉得很酷。我觉得大妈了还穿 low 一条，丢丢你！我训练好了。哦、这还行，这一次没有 fucked up， 这一次选的人都还可以。哦，确实挺可爱的，而且他还有这种绑带，哦，好看哎，穿到25岁，穿到30岁都没问题吗？对啊，就是穿衣自由啊，你该怎么样怎么样啊，你，哎，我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有没有刷到那个有个街头采访，就一个日本小孩。然后结果发现他妈妈其实以前是陪酒女，然后他爸爸以前是牛郎，然后那个日本小孩一脸震惊，就是，我都不知道我的那个父母原来以前是那个小孩欲言又止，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啊，以前是以前，而且之前他妈妈也很喜欢，还是很喜欢当那个，如果很喜欢那个职业的话，那就。就做呗。然后他因为后来结婚生子啊，然后没有继续再做那个行业了，以后他居然变成了一个 coser。Oh my fucking god！ 我就觉得，还挺可以的，挺酷的。这个妈妈挺欣赏他的。这个评论怎么了？奶子让我看。Oh my god！好行啊，这个游戏，我的天哪，这个游戏太行了，还不能到房租，真耶！啊 ，never mind， 要哭一下。你这次买了个什么？小发，真好看。把小发变成糖糖，好爱好，好好疼爱他吧。Oh my god！ 不行，仔细想想看，还是我更可爱，那你就更疼爱我。I don't care。好痛苦 ，bro， 你去睡觉吧，我求你了，真的，我求你，你去睡觉吧。你吃点药吧，我本来还是不想让你吃药，你还吃点药吧 bro， 你真的是需要吃药。什么东西啊，他在Oh my god 啊，你 stress 才减一啊，皮晚饭已经好了，算了，好来了，干饭要紧， Let's go。自我搜寻，又不是为了取悦男人，这种油腻老男人屁话这么多，真的是烦死！Oh my god！ 哇，穿什么都被夸也太二流了，毕竟这样子的话，穿不到连黑我都穿，不。啊，对 ，OK， 他有 content 了，他有新的 content 了 ，Oh my god，Oh my god， 啊，天使大战 Haze，Right， 无论今天过得多糟糕，睡前都记得要刷牙哦，啊，对。你要不睡一下？这个会错过直播，怎么可能？色色的事情，试试看，我感觉这很酷。
哇哦，哇哦，开始骂了，哇哦，对喷。眼里只有钱吗？哦，哇哦，这个女的也太舔宅男了。嗯哼，OK， 此宝必火 ，Let's go。对啊，除了脸以外也很，这位朋友你很懂吗？辛苦了，订阅了。Oh my god， what？ 我的妈呀，我的 stress 要爆表了，想死了。Oh no。Oh my god， 不行，得让他睡觉了，他要死了，睡觉，睡到明天，睡到明天吧，错过吧，你要死了。你这个 stress， 你要死了，好痛苦，正常。哇哦，啊 ，BGM 换了，哦，要被赶出去了。我们俩这金钱无论在哪里都是平等的。What？ 我已经到 ending 了吗？哈？好多这个哦 ，fan art， 妈耶 ，continue，Oh my god， 啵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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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家伙，我们根本没有玩到，哦，看一下 day two， 从头开始 ，let's go， 我们解锁了一个，我。之前那个没有用那个 day one 注册好了。Angel 卡哇伊字，哎，上下左，三路。Angel 卡哇伊字 ，Let's go。很有可能。过街老鼠也可能登上神台，甚至跌入疯狂。OK， 可是同时，啊，不不不不不，现在社会，可是同时我又只能生活在这样子的网络世界里。我早上起不来床，不想出门，没有好好上班，害怕生人，讨厌大人，同时人又脑袋笨，又想要被人捧着，现在想要被人追捧，最后的生活就是成为主播。谢谢你给我准备器材，还有设置软件 ，RIP。Bro， 你是我最喜欢的 people， 所以你叫阿 P。谢谢你把我当个人啊 ，producer， 我谢谢你。恋与制作人吗？难道这就是？哦，所以恋与制作人的意思就是。就这意思是吗？行。啊 ，debut， 哦，你要 debut 了 ，Let's go。删除哦，可以两条彩色的啊 ，OK， 很好，很有精神啊，颜值好高，好可爱，其记住名字好怪，啊，不
学废了，原来这个游戏是这么玩儿。谢谢你来到人间 ，Oh my god！Oh my god！ 快进到什么磁度是什么东西？潜力股，坚持一下，在下也请多指教。Oh my god！OK，、okay, 这一次还行，这一次还行，还是算可以的。没有像上一把那么 fucked up。哇，一下子赚了1000，可以的。两个人一起享受超天降，当然赞了。耶 ，Let's go！ 你才刚开始，要100万个宅宅哦！我的妈哎，竟然一个月的时间，这不，平均我的干劲也只能坚持那么久。哎，一定能打仗很厉害的吗？可以的 ，Let's go！ 阿 P 喜欢你秀，不是？哎呦我的妈呀！希望，哎，这个世界上真的有这种，人吗？我的妈呀！救命啊！不是，这个世界上真的会有这种人吗？我觉得他好怪啊。那从明天开始起，请多多指教。哎呦我的妈耶！是我太直了还是干什么？我觉得他做的那些东西我都好不理解。有啊，我去，救命啊！如果我见到这种人的话，直接我不理解，但是我尊重。我的天哪，好媚啊！不是，他是那种无脑的那种夸，我不理解，我不理解。我说这有什么东西？我相信 RP 一定要乖乖听话，所以你要把我打造成最棒的主播，不然的话我会坏掉的，或者我可能把你给搞坏。啊，那就请你赶紧开始吧。啊 ，Let's go！ 一天有3次行动，早、中、晚。啊 ，OK， 嗯 ，Let's go。玩游戏，这不是就跟刚刚那个一模一样吗？感觉很天真的感觉，我觉得有点不用脑子。失智磕到什么东西？磕到井了？哦，磕进去了。OK。玩游戏的时候为什么人是会娱乐的东西呢？哦，好。OK， 进入傍晚。其实我对你一直况且过且过且。啊哈 ，I don't care. What the fuck are you doing？ 所以呢，交流 ，pet pet。我觉得拍拍很好玩。哦，我的对象世界第一。你，我的天哪！瞬间压好感度46，我是会撩的。可以，有素材了。进入夜晚，哎，然后你就可以直播。哦，哦，这个吧。Let's go！ 啊！然后超古代文物，哎，别这样，不要乱说，一看就不会玩，什么意思啊？你不能说点好的吗？真的是，不要哭了啦！
还行啊，这些东西一定要点两个吗？女人只有这三种对象甩了，不不不啊啊！我不是有一点值，我简直是大木头。不是，问题是，问题他那种天真有一点。让我觉得他就是没有过脑子，我有点厌蠢，不是那么直，但我有点厌蠢。嗯，卡哇，啊，对你有那个房租，啊，对对对，不想理你，睡一会儿吧你，真的是。哦，推，哦哦，懒人沙发，哦，这个很酷，懒人沙发 ，Let's go， 嗯，不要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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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不要阴谋论呐、啊，为什么要搞阴谋论？这个东西害人害己呀、啊，不愧是测出 ESTJ 的市民，对啊，就是我非常的。ESTJ 非常非常的 ESTJ 很典型，我本来没有那么 ESTJ 的，然后逐渐变得越来越 ESTJ， 我以前还会变成 I 的，我就是我会乱变的，但是最近这段时间就一直稳在那里，就非常的棒啊，四个字相反，哇哦，完全相反吗？这么酷。扯个声优萌，你怎么知道我在跟我现在也是跟我现实生活中的一些不是很熟的人就说我现在在做什么工作，然后我跟他们说我在做声优。哦 INFP， 但我知道 ENFP 是快乐小狗。INFP 是什么？ Oh my god，一模一样，我也会跟别人说我是个声优，真的笑死。要么是声优，要么是 social media manager， 就这样跟他扯一扯。蝴蝶，哦，哎 ，that's kind of cute。哎，别说蝴蝶啊，我现在在设计那个谷子有一个 concept， 就是有一个主题就是蝴蝶主题。你到时候可以观望一下。我觉得很好看，那个谷子我自己设计的哦，是一个温柔一点的试将，感觉你们不怎么见到我温柔的那一面，所以我就想要在那个谷子上面弥补一下这个缺陷，毕竟确实我不是那种小女孩，我也不是那种很温柔的人。我是大直女，我是大理工女，大直理工女，我女儿。哦，你好，非常的非常的 unplug。对于那种稍微一点的女性来说，看电影吧。爱情片，我说实话，爱情片对于我来说，我看的最大的爱情片是新兰，是新一和小兰。没了，我不看爱情片 ，What the fuck？ 哦哦，对呀、啊，就是这样子才对呀、啊。为什么你那么肮脏啊？关我屁事，关我屁事。哎呦我的妈呀，太行了，家人你可太行了。天生吃不胖，手上吹土蚕都很刺眼。Oh my god， 吹土蚕这太强了，这个有点 pog， 吹兔都有吹兔蚕。天哪，嘿嘿就是这样哈。
Do mean 嘿嘿就这样好的睡到明天还行不用睡到明天也不用吃药哦可以直播先直播一首吧哇一下子 stress 这么多吗哇要不这个吧快两万赞了 What the fuck are you doing? 谢谢谢谢谢谢 Oh my god 哇你是真的强真是不错今天聊什么早上起不来我录了我就是大朋友皮套片怪怪我不知道他那个皮套片是什么意思我最喜欢小女孩动画了皮套片到底是什么呀为什么要说皮套片啊小女孩在此你喜欢什么样的作品我懂嗯哼宅宅某种意义上现在也很单纯OK 啊西游卡只能送给他 Oh no 这个大冤种吧为什么要把自己抽到的卡给别人他有能力的话自己抽 Hello 林叔 Hello welcome back 我们刚刚很新如果你不涨粉怎么办如果你自己作为底层怎么办没关系我现在也就是一个底层 V Holy shit 现在在努力做作品的我跟你完全不一样我不想让你天天这样子对着空气自言自语我也不想让你在这里在这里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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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的没的这些事情哎错了啊对对对Bro, 这不是我我跟他完全相反我好嫌弃这个女主他的那些言论都太行了而且他就是他只是每天 whining 然后他就只是每天那里那个吐槽啊然后抱怨这抱怨那儿啊什么之类的对我知道超天这样的结局都不太好他这样子的人能好到哪里去啊天哪他这么丧要积极向上啊那个党在心中啊要积极向上啊黑色字越看越红啊那样子才行对 RP 是虚构的对对对阴暗面阴暗面加石榴这太 POG Oh my god就舔完这种刚红了就飘了的女的不就是个网红吗瞧给她美的反不反啊 Oh my god Oh my god 哦、我们是炮友了啊真的假的会有这么多人想要哦哎呀完了哎呀我去哦那儿哎你们记不记得我跟你们说过那个 Gamius 的那个形象是我现在脖子上戴的这块玉然后我现在突然发现我的这个玉的这个绳子要断掉了我天哪我干了什么呀我怎么把它那个绳子弄断了呀不过也其实戴了也蛮久了这个绳子大概戴了三四年啊它断掉了 Oh no Sage 你们现在不在我的 Booba 上你们现在这个原型不在 Booba 上 Oh no 我把它取下来
哇，幸好没有丢，我昨天在外面浪了一天，昨天在外面一直在外面走路，幸好没有掉到外面，如果掉到外面的话我就疯了。哦 never mind， 继续。I don't care。 啊，对对对，进傍晚起床了，起床了吧。然后呢，发帖 Let's go。 颜值节奏里我是 SSS， 我的脸真牛。我也希望在直播的时候试着讲讲好了，希望大家能喜欢这个。OK， 嗯 ，OK， fine， 超辣，吃到一半就会放弃那种超辣拉面，像不像一种自残？不像啊，你只是试试看，试试。俗话说得好，试试就试试，对吧？试试就试试。我们什么时候能 have sex？ 我们出去玩吧。哦哦，可以，你可以直播了，可以直播了。试试看这个《都市传说》。看它这个是什么样的。神秘学 ，OK， 可爱，闹鬼啊，是鬼故事，深夜话题。所以呢，做效果，看你后面是幽灵，不是男票吗？哇哦，哈，没什么事，床底下藏着杀人犯，这种事怎么能啊，明天也要一起玩哦。好家伙，天哪。 Hello 一铁一生君， Hello 晚上好。 OK 我要搞定我。Let's fuck. Can we fuck? 睡到明天，你确实要减一点你的那个 stress 了。我的天哪，你那个 stress 太大了，马上就要爆炸了，有点累了。至少我要让网上不眠的人睡着，所以你要 ASMR 啊，一起睡觉走吧。 OK Let's go。 啊，真的有魅力。 Let's go Let's have sex Let's go Yep. We fucked. 对象非常健康，看到没？看到没 ？Sex 才能健康，看到没？突然变得非常健康啊！收敛点 ，OK，I know, I know. No. 不可以原地驱使，你要正直，爱关我屁事。你要正直 bro， 你要正直。
你要积极向上，你要三观稳定，啊，情绪稳定，懂了吗？记丢了吗？开直播。选几个得有的吧。这个吧，这个感觉可以。天使之战。给 skip。大家喜欢怪兽吗？啊呜。嗯哼。我在收集胶膜，这什么东西？我更喜欢你来嘛，怪怪，高，我也想要超巨化。九十年代的时候，那昭和的怪兽电影，昭和怪兽电影，应该是指奥特曼那些吧？迪迦。我觉得迪迦那什么的都挺好看的，其实。真炸弹，嗯，确实。我喜欢什么怪兽？订阅了同感。巨大乌龟系列第三部，巨大乌龟是什么东西？巨大化。啊，顺便把我的公司踩烂，谢谢。Oh no！ 这个花瓶没有那个什么，有你这么一个员工，自己也会订阅，可以可以，这个可以。做了爱做的事情，好舒服。没有想到我们的肉体和心灵一样合拍，否则糖糖就已经。耶，呀，特摄耶。哦 ，Internet， 匿名版 Party， 哦，哦，哦，好像有点累了啊！对象减五 ，What do you mean？ Yeah， I love you。哦、oh, ，OK， 在心理医生那边看到了一对情侣 ，OK，I、okay, don't care。冰冰，冰，嗯哼 ，No idea， 色色的东西 ，Let's go， 啊，啊。Yeah, let's go. Nah. 这么爽的事情一旦上瘾了，脑子就会化成水从耳朵里流出去。Yeah. Yeah. 跟自己不爱那几段东西，健康平和才是最好的东西嘛，对不对？就是这样子的呀，要依然要健康啊，对吧？你看 ，have sex 了以后又没有压力，又阴暗不大，好感度又增加，哼，好事，两万五 ，My God，Oh my God，Bro，Bro， 你是真的厉害 ，Bro 。然后，哎，不能 stream， 出门 ，Let's go， 出门，我们可以出门，哎，bring， 噔梆梆梆梆，哦吼，出门的感觉最棒。因为可以放对忘掉渣宅，对了，就是要忘掉这些人，出去玩就好好玩，
对吧？一百分。哎呀，我操！哦，那个洛丽塔 ，Pug。人前都是正经人，假正经人，人后脏兮兮，看都烦。好火大！怎么了？怎么了？你为什么那么火大？怎么了，宝？你不要这样子火大啊！你火大有什么用啊？你为了那些你为了那些人去火大没有意义啊！Fucking hell！哦，你可以 string 这个吧，感觉这个酷一点。嘣嘣嘣嘣嘣嘣嘣！哦，初见也是穿越者。好家伙，我的 OBS 给我卡出去了，干得漂亮 ！Oh my god， 有的东西叫婚戒，我去买了一个，一个给你用，一个给我用。哦，我们这一次弄的选项都很好哎，我们这次弄的选项都很好，然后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坏的一个结果。Pug man。啊，又开始了啊！扭曲，扭曲，阴暗的，哈，行，他叫什么？超天降。没有你我怎么活呀？啊，就这样，非常非常草率，非常非常草率去做这个事情。Yeah, let's go. 不能用 Tinder。Oh my god! Oh my god! 我们的 Tinder 是一个柴犬 ！Holy shit! Oh, that's so cute! That's so cute! 喜欢。Oh my god! 钓到的渣男都要比直播好多倍，大家都好饥渴害怕。What? What?你要的那个西吧，不要我了，哈？嗯 ，no。啊，对对对。Oh my god！ Internet， 视频。哦，又可以直播了，快直播 ，bro！ 你要上线，你要开始。哎，重新选择这个吧。你要营业啊 ，bro。我等这个等好久，大家喜欢阴谋论吗？主动来说，阿仔都喜欢阴谋论，好刺激哦，喜欢。嗯，为什么喜欢阴谋论？嗯，我觉得好无聊啊，来来去去不都是这帮人在搞一些给对方下套吗？感觉没什么用。嗯，御宅文化把日本人变蠢的阴谋 ，what？ 上
荡共济会的荡了。感觉这个人继续直播下去会很可怕，大家中别人计而变宅，但你们嗯，哦，确实有一点，就是很有可能就是一个阴谋论，就是让大家都变阿宅。OK， 非常健康。哦，有一条腿。网络世界有的时候会伤害你。啊哈。哦，不小心按错了。Hog。Hog。啊，对对对。What？ 陪玩游戏，玩会游戏吧 ，bro。是时候该玩会游戏了。要干活动，要干活动，这不就是我天天在原神吗？我原神现在干到到期了以后，我现在在哪里？我现在在那个雷将军那个特训那里。Oh my god， 我卡在那里了。主要是我也没空，没有，我也没空玩。我干了两三天，然后我就没干了，没继续干了。啊，共同创造出来假想敌，然后发现嗯，一个泄愤的一个对象，啊啊，没有，铁道根本什么都没，铁道我都没管他了，我最近一直在原神，铁道他不给我机子，他一天不给我机子，我一天是不会回铁道的，他居然连机子都不给我。为什么连机子都不给我？畜生！30年后世界统一。进入傍晚。我看你是想演这 I don't care。What the fuck? Just have sex. Yeah, just have sex. Whatever.I'm saving you. 你抽到了。Oh my fucking god. I'm so jealous. 大家不可以色色哦。昨晚和一玩了你的后面，感觉还不坏。Oh my god. Oh my fucking god. 玩的真大，玩的真大。棒棒棒棒棒 ！No！ 哦，哦，又是一样的结局，真的假的 ？Oh no！ Oh no！ Why？ We just have more sex. Just have more sex. It doesn't fair. It's not fair.It's not fair. What the fuck? 我不信了，我就不信我不会有别的结局。What is this? 啊，那种 fan art. Why? Why? 不不不不。嗯，我就不信了，不信了，我怎么可能只有一个结局？我来来去去永远都是那个结局，怎么可能？Angel Kawaii字 OK OK never mind。啊对对对啊对对对啊对对对，
OK， 啊，原来这个图片是可以放大查看的呀。嗯，是是。啊，可以可以可以 ，I know I know。嗯，可以的。Oh my god。Yeah. Mm-hmm. 可以看一下腿。出门，先不出。不会还在跟我聊天吧？哦、oh, ，shit！ 哈哈哈哈哈 ！Oh my god！ 我看哪 ？OK， 嗯哼 ，Yeah， 专属台机，嗯。对对对，哦，可以，嗯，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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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虽然金钱买不到，喜欢，我交流。自己长了好多粉哦，这个是跟上一个是不一样的，不理，耶、yeah, ，炮友，可以试一下这个，上一次没有弄过，哎，哦，下次拖吧。What do you mean？ 我的妈呀！救命呀 ！Oh my god！ 哇，这个好怪，这个好怪。好怪！救命啊 ！My god！ 这不合适，不合适，不合适。天哪！哦，三万了 ，bro， 弄点 content 相关的吧！我的妈呀 ，bro， 这个三万，就是凭良心说，那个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处 ，bro。我是真的，你还不如就是，好好 enjoy 这个直播，你知道吧？
不用这么，真的不用这么夸张，真的不用这么夸张。点着好玩啊 ？What？ 你很怪，你好怪啊你，你好怪啊你。啊，开始了，开始了。得一万哦，应该这个任务就是要让我到他一万。我们这次色色是可以有 idea 的哦、oh, ，Let's go， 嗯，嗯，啊 ，Oh my God，OK，Let's、okay, sex， 啊、，Oh my God， 你用这个扮相直播 ，What？福利直播哦、Let's go 哦、这好酷，这可以，这个之前没有解锁。嗯哼，目前这个 chat 都还可以，不用那么管。哇、nerve咸牛肉，咸牛肉啊，什么出现了 ？What the fuck？OK，、okay, 他这个怎么突然那个什么了 ？Oh my god！Oh god！Oh god！想休息一下别，我才知道呀，我当然是才知道的呀 ，What the fuck？Oh my， 哇，直接涨了四千，稍微肉点肉 ，Oh my no，my god， 不合适不合适 ，bro， 想要更多粉丝评论，想要更多人路过我看我一眼 ，Let's go。看一下有什么别的东西可以解锁。好 ，stress 啊，又开始了阴谋论，救命！进入傍晚。Oh no！ 忘记交水费了，停水了。No. 怎么连这个都忘了 bro？ Internet 出门吧你。嗯，你要不吃点药？止咳片，我们怎么还解锁了一个止咳片？嗯 ，OK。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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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哦！又有赋能，哇哦！哇，七十多，试试。OK。
Plug。哇，一下子加了好多，但是现在好痛苦。Oh no！ 啊，分手？什么 ？Why？ Don't break up with me。Hello， let's go have sex。Never think about that。Hello， 记者 ，Hello， welcome back。脑子被人水从耳朵里流出去了。Let's go。What？ 爱过。I fucked her and she broke up with me， huh？啊，这，我把他给 fuck 了以后，他就不要我了，笑死！这个结局我没有想到呀，怎么还有这种结局 ？What the fuck？What the fuck？ Oh, that's so fuck！ 还有这种结局，没想到呀，我。哦，嗯哼，啊，叭叭，我们现在解锁了两个结局，这个有巨多巨多的这个结局，我的天哪！叭叭叭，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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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叭。这几个到底有区别？我怎么感觉都是一样的？他那个剧本，我以为他 date one date 接着 two 接着 three 都是不一样的剧本。那现在玩了都正好转身。你也玩转身，好家伙，这还能账号转身，这么酷。啊，他那不是也一样吗？那不就是重新再来再过一次吗？啊，是啊 fuck。帮帮帮帮帮啊，要跟他聊完天，我忘记啊，对对对，行行行，阿 P 啊，对对对，这一段剧情真的是我已经看麻了，冲呀冲呀冲呀 ，Let's go！ 哦、oh, ，debut，I know。很有精神，爱了，是新人 ，Yes， Let's go， 颜值好高 ，Let's go。毫无内涵的推文，大家居然看得很开心。Oh my god！ 第二天。
每次都是给你搞坏。帮帮帮帮帮帮！干！哦哦！哎 ，Let's go！ 进入傍晚 ，Pat Pat Pat Pat。然后晚上直播，这个没有直播过，说实话，这个每一次选项我都没选它。哦 ，Let's go。Oh my god. Oh, 涨粉涨了30。啊，才30。Holy. 啊，那个没有。得有一些灵感才能让他，或者是让他出门吧，我的天，然后直接跳到晚上，然后回来直播，是这个是可以的，但这个要比之前那些比较有合理一点。大家要归柴了。哦，这次是买化妆品。啊，对对对。啊，100分。哦，还是那一个选项，可以。然后进入夜晚，然后直播，然后 ，Let's go， skip。45，新宿那边很吓人啊。想看见捞装姐妹面基吗？我看一下他后面还有没有别的那种 chat。哦，哎 ，shit， 哦，哦，挣了100多，可以的。昨天好不容易在楼里推销一下，咦，好像有点累了，喂，哦，吃药能减轻。啊，进入傍晚。今晚我们去吃拉面吧。哦 ，Let's go， 可以。想要吃拉面。哇，想要拉面，我肚子饿了。为什么我突然刷到了这个肚子的这个拉面的这个剧情？呸！感觉你应该很喜欢地男啊。女粉聊天想要见到请私信这条本帅哥。What the fuck？ 哦，怎么也是一样的呀？都是阴谋论。嗯，
进入夜晚直播，这个吧，这个涨粉快。今天有好好犯病吗？我的命！坚持到这里，努力的已经很不错了。What？ 天哪！救命啊！比我努力多了。啊哼，只是活着就被夸。虽然空洞奖励反而会什么，但是只要活着就被夸了。哇，听了反而会更难，我死了不就更棒棒了吗？不要这样子，好烦，不要这样子。怎么，你是呐喊团吗？阿七，然后呢？然后呢？然后呢？然后你就突然，嗯 ，Oh my God， 收拾回原点，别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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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好好 enjoy， 好好 enjoy content， 对吧 ？Oh my God， 我要爆炸了，我要想死了，我 no。啊！我怎么又是这个呀？我怎么一直都是这两个结局？为什么我不能换一个结局呢？嗯 ，Why？ 我的 fuck！ 我就一直是这两个结局。然后他每次结束以后，他那个屏幕还是缩小一下。Holy shit！ 这游戏要怎么样才能就是他可以不用，不是这个结局，换一个别的结局，可能可以吗？嗯。这么多结局，我硬是只玩了四盘了，两局都是一模一样的。What？ 这就很怪。你们还想要看吗？我觉得他那个剧情一直都是一模一样的，我也不知道能再出一些有的没的幺蛾子啊。等一下，我去，我闭个麦，我处理一点事情，等一下 be right back。 be right back。 哎，稍等我一下。
I'm back. 刚刚是接了个电话。哎呀，哎，累死我了。Hello。你们还想继续看这个吗？我觉得我有点玩腻了，说实话我有点玩腻了玩这个，因为这个游戏它好像剧本都是一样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撑不过那第十天。再最后试一次。都快记下来这个密码了 ，Holy shit！ 可以换，我们最后试试看弄一个，最后试试看最后一次，我试试看我能不能撑到第十天。哎，我确实不信了，就这游戏我还撑不到第十天，你知道吗？真的。Okay, I know. Trash. Let's go. 我觉得不太行。嗯。哎，交给我了。啊，对，他要跟他聊。要跟他聊完才行。对，陪玩 ，iPad， 他在 IP 在家里滚来滚去，结婚在即，世界和平，人类赛狗 ，What the fuck？ 哦、oh ，啊，发福利，好家伙，进入傍晚，然后。直接到玩游戏玩到晚上，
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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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安神片吃完了，我动不了了，玩游戏很久。Oh my god！ 可以 ，I don't care。直播，不福利 ，Let's go。哇，一千 ！Oh my god！ 、Let's go！ 出个门。好，回来。也是跟刚刚之前那个化妆品。我看了 Line Bro， 然后进入晚上，色色的东西不行，明天再做色色的东西，晚上先直播。Let's go。不应该点这个。Oh no！ 这样子的话，他会不会 stress up？ 啊 ？Oh no！ 啊，一点点还行，还行，还可以。考虑一下女人吗？哦、oh, ，OK 。选一 ，It's OK， 做一些色色的事情吧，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嘿，哈哈哈哈哈哈 ，That's fuck，Nice，Yeah， 走光刚好可以赚播放量 ，What the fuck？There's a what? Ah, 就跟之前那个一样，然后突然走光。Oh my god! 谢谢你。タスカルタスカル Oh my god谢谢再哭了谢谢再哭了哇哇瞬间一万 What the fuck Oh my god 啊、What 哈都是这两个结局为什么这个游戏不喜欢我吗啊 What What
Oh my fucking god！ 这个游戏不喜欢我，这个游戏我来来去去就两个结局。What? Why? Why? I don't understand. Huh? Huh? What do you mean? Ah!、Oh. Holy! 这啊，这个游戏，我都不知道该怎么玩下去。快点水。哇，我的老人茶壶，哎，知道了。要不我们去稍微去测字谈一下吧，我们去测字谈。Hey，hello， 这个游戏怪怪。这个游戏怪怪，这个游戏不喜欢我，我感觉这个游戏不喜欢我，它真的很怪 ，bro， 真的很怪，不知道为什么，我明明选的这些东西都不太一样，那它就是，你懂吗？它就是会这样，哎呀，我怎么在这里 ？OK。Hello everybody. Hmm. 那放一点歌，我们稍微聊一聊。哎，这是你们暑假怎么样了呀？有没有出去玩啊？没有。哎呀，这个怎么 UID 怎么还在？哎，我可以把它 UID 放小一点。呀，怎么样啊？最近？考完了吗？Hello， 我们的 chat 是坏了吗？还是什么？还是就是没有人发 chat？OK， 哇哦，哇哦 ，OK， 我就是觉得今天没有人看，哇，我现在就跟那个 Needed Streamer 一样，然后没有人看 ，Nobody chat， yeah， nobody on chat， speaking to the air， oh my fucking god。So, yeah,
I think everybody like everybody's like it's not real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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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n the chat right now. So and I finished all the game. I finished the game. And maybe probably yeah, it's time to off stream. 这几天我一直在忙那个谷子的事情，然后也有去跟我还去见了一个好朋友。我本来是想跟你们聊这个事情，但是好像今天没有什么人在，我看要不就明天的时候大家一起聊，一起玩好了。So yeah, I think that's it. That's all for me. Yeah. Then see you tomorrow. Yeah. Bye bye.